他接地气，接地气是。因为他都为了老百姓，为老百姓，他没有为自己，我没有他我不行。民众这句没有韩国瑜我不行，非韩不选。立委参选人詹维元在天母街头民调，不少人力挺韩国瑜。这是谁？他比较温和，比较接地气。是谁？一样还是韩国瑜是？那、你觉得为什么？千万别以为韩国瑜支持者都是中高年龄层，地点换到台北东区街头。韩国瑜为什么？韩国瑜有原因吗？也是韩国瑜，为什么？我觉得是他还蛮符合年轻人期待的。年轻型男正妹也挺韩，看看投票结果，韩国瑜那格贴纸贴得满满满，117人投票，韩国瑜拿下54票，占比46.1%，比起郭台铭22票，赢了将近2.5倍。街头上韩粉其实超级多啦，所谓的韩粉不止在网络上，那他们的特性其实就是他们比较关心民生的问题，对于这种政治的这种斗争，他们非常非常冷感，而且甚至非常非常厌恶。目前还是有蛮多人是北韩不投的，是敢保证身体留点体力，就可能成为我们中华民国的总统。高雄林小姐要韩市长顾好身体，未来才能往总统路迈进。因为从去年九合一大选前，民进党围剿韩国瑜，到现在各党各派都 K 他一人，让韩国瑜腹背受敌。民进党、国民党内互打，全部打他一个人。时代力量的网军也是会来打。我是只投韩国瑜，就不要去投了，连立委就不投了。我们是很支持他的。很多粉丝从前不热衷政治，因为韩国瑜的接地气、强打庶民经济，让他们深受感动，坚持非韩不投，要做他背后最大的支持力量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